参宿4，一颗距离我们只有640光年的红色超巨星，是夜空中最引人注目的星星之一。它位于猎户座，以其璀璨的红光被人们所熟知，但它的魅力远不止于此。参宿4实际上是一颗宇宙红超巨星炸弹，随时可能发生超新星爆炸，为我们带来天文学上的盛大光景。这里是快看宇宙第138期，让我们观星河璀璨，探宇宙奥秘。参宿4是猎户座第2亮的恒星，仅次于参宿7，也是星空第9亮的星体。它有着明显的红色，是一颗光谱类型为 M1、M2、IF 的红超巨星。它是一颗半规则变星，其视星等在 0.0 和+1.6 之间变化，是变光幅度最大的一等星。在近红外波长下，参宿4是夜空中最亮的恒星。参宿4与人类历史的关系。参宿4的名字来源于阿拉伯语 Ya al-Jawza， 意思是猎人的肩膀。它位于猎户座的右肩位置，与左肩上的参宿7相对。在西方文化中，参宿4特有的天文学名称是 Betelgeuse， 这是由于13世纪时将阿拉伯语的 Ya 读作 Pa 的错误导致的。在中华文化中，参宿4、天狼星、南河3共同组成了冬季大三角。参宿是冬季星空中最美丽而明亮的星宿之一。在参宿的7颗主星中有2颗0等星，即参宿4和参宿7。除了这些古老的文明外，参宿4还在其他许多文化和传说中出现过，例如巴比伦人、波斯人、印度人、玛雅人、北美印第安人、非洲部落等。参宿4的结构特征。参宿4是一颗非常巨大的恒星，其半径约为太阳的887到955倍，是不用双筒望远镜也能看到的最大恒星之一。如果将参宿4放在太阳系的中心，它的表面将超过木星和土星之间的轨道，甚至可能达到天王星附近。尽管如此，银河系中还有几颗更大的恒星，比如超巨星造父4和特超巨星大犬座 VY。 由于各种原因，参宿4的距离一直很难测量，目前的最佳估计值约为500至650光年。这对于相对较近的恒星来说，是一个相对较大的不确定性。因此，计算所得的参宿4质量范围从略低于太阳的10倍到略高于太阳的20倍不等。它的绝对星等约为-6。参宿4是一颗年轻而快速演化的恒星，其年龄不到1000万年。由于其质量大而核心温度高，它已经耗尽了核心内部的氢燃料，并开始燃烧氦和其他重元素，这使得其核心收缩而外层膨胀，进入了超巨星阶段。预计最有可能在10万年内，参宿4将以超新星爆炸结束其生命，并留下一个中子星或黑洞。参宿4被认为是从包含猎户腰带的诞生地猎户座 OB1 星携弹射出来的奔逃星。依据观测，它正以30公里每秒的速度穿过星际介质，形成了一个超过4光年宽的弓形震波。这种现象类似于船只在水面上行驶时产生的船尾波，随时会爆的参宿4。参宿4是一颗非常活跃的恒星，其表面和周围都有许多复杂而有趣的现象。在1920年，参宿4成为第一颗测量到光球角大小的太阳系外恒星。随后的研究报告了角直径及表观尺寸的范围为 0.042 至 0.056 弧秒，这一测定范围归因于非球形、周边昏暗、恒星脉动以及不同波长下的不同外观。它还被一个大约是恒星大小的250倍、复杂不对称的包层包围着，这是由恒星本身的质量流失造成的。从地球观测到的参宿4角直径仅次于剑鱼座2和太阳的角直径。参宿4是一颗明显的变星，其亮度在不同的时间尺度上都有变化。它是一颗半规则变星，其周期约为400天，但也有其他的周期和随机性。它的亮度变化可能与其表面温度、脉动、斑块和尘埃等因素有关。从2019年10月开始，参宿4明显开始变暗，到2020年2月中旬，它的亮度从 0.5 星等下降到 1.7 星等，下降了约3倍。这是自观测以来最低的亮度水平，引起了人们对其是否即将超新星爆发的猜测。然而，到2020年2月22日，参宿4停止变暗，并且亮度开始回升，
正如2022年2月25日报道的那样，一直保持在更正常的亮度范围内。红外观测发现，在过去的50年里，亮度没有显著变化，这表明变暗是由于消光或大颗粒星轴尘造成的变化，而不是恒星光度的潜在变化。使用哈勃太空望远镜在2020年进行的一项研究表明，遮蔽星光的尘埃是由表面物质抛射产生的。这种表面物质抛射将物质抛射到距离恒星数百万公里的地方，然后冷却形成导致恒星变暗的尘埃。参宿4是一颗令人惊叹和敬畏的恒星，它展示了恒星演化和活动的多样性和复杂性。它也是一颗与人类文化密切相关的恒星，它在不同的文明中有着重要的地位和意义。它是一颗值得我们持续关注和研究的恒星，它可能会给我们带来更多的惊喜和启示。